非常高兴与新老朋友相聚东京，分享发展机遇，共创美好未来。在此，我谨代表昆山市委市政府，昆山是一座正在崛起的科创之城，我们热诚欢迎日本的科学界、产业界的有识之士，把握新机遇，谋划新布局，开拓新市场，携手昆山不断深化高新技术和新兴产业投资合作，共同开创更加美好的未来。